幻的运动小市集，超可爱的，大家可以来看看哦。它一开始是这个赛道，然后紧接就是这个足球，粉红色的篮球，然后很梦幻。然后紧接再进去里面呢，就有那个保龄球，然后还贴心准备一个小朋友玩的球池。是它的一楼的中庭，一样有运动风，可是它的风格就比较不一样，它比较有点那种欧洲啊、希腊古典那种感觉。然后你看这边有这个小朋友可以骑的小木马，可是它是要用手推的，它没办法像。